他说呢，也是一样，他说有个两位数，那么他说他的数字合的是9，然后呢，他说如果个位数跟十位数互换，所得新数呢是原来的2/9，请问你元素多少？好，我不讲过了吗？你要画表，画框框你都不画，你就去想用你自己的方法来，这是原来对不对？我们假设原来十位数呢是 x， 所以个位数呢九减 x， 所以到新的呢是刚好颠倒的，就变成了九减 x， 还有 x。对不对？假设完了，好，开始列式了。他说，新数为原数的2/9，来，这是新数，对不对？新怎么写？十位数应该乘几倍？10倍，所以应该是10×9 x。好，这是十位数的部分，对不对？加个位数。好，所以这个是谁？这个是新数嘛，对不对？新的。好，啊，原来的呢？这里，是不是10x？十位乘10倍嘛，加上个位数。哎，对不起。9×，这是原来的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题目讲的新的为就等于原来的2/9，所以它该怎么办？哎，重点来，问题来了，是谁乘2/9，你知道吗？是新的乘2/9呢，还是原来乘2/9？原来，想清楚这件事情。原来，你去想，如果它是一的话，它应该是2/9。新数应该。因为2/9才会是一的2/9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换句话说，原来应该乘几倍？2/9，所以这一个整坨要乘以2/9。好，怎么样？我跟你讲啊，我说如果原来是一的话，那新数不是2/9吗？那你觉得谁乘9/9？你觉得谁要乘以2/9才会相等？是2/9乘2/9呢，还是一要乘以2/9？对啊，所以一是原来数字，所以这个地方要乘2/9。这样回来哈，如果你不知道谁乘2/9的话，你可以用简单的数字去代表它，可以了哈。OK， 好，接着解 x 吧，来吧，乘进来，90×10x+x 会等于这个呢，把它合并一下，就变成了10x×x 变成了9x+9，然后呢乘以2/9。下一步怎么办？你知道吧？把2/9乘进来，哦，乘一遍，乘两遍，来，所以其他照抄。90来-10+1，-9x 等于2/9乘以九，2x， 2/9乘以九，2+2，好，解 x 应该很好解吧？移过来是变成了-11x， 这个移过来减90，-88，所以 x 和 x 是8，所以答案呢，它求什么？元素，所以这里8，这里就1，所以它写的是81。注意，你写八，八是那个 x 的答案，题目是问你元素嘛，所以你写是81，听懂吗？哦，你不要写半天，写到后面 x 你都算对了，缺了临门一脚被扣分，那很倒霉。听懂哈？你算出来八是什么？你得想清楚，八就是原来的数字，那个十位数是8，所以个位数应该是1。那题目是问元素嘛，这个就是元素，所以写是81。这样会了哈，好，这个自己写上去。